对，一听就是个胖姑娘，一听就是个胖姑娘，谢谢。我没瘦啊，那是我又胖了。特别开心啊！哇，一下进来那么多人，都去上厕所了。刚才那个节目那么不好看吗？太利尿了。刚才我们两个师弟啊，刘鹤春还有那个不认识啊。你们家人口太多了吧？那叫光鹤柏啊，对。哦，什么这是？有吃的啊。谢谢。啊，就关鹤柏、刘鹤春，二位给您说了一段。对。杨乃武写状。这不是一段传统的相声。是。这是我师傅在家写的一段。后来我师傅跟于老师在台上演过很多。对。然后被我们这些个徒弟们学走了。其实很多相声都被我们学走之后，我师傅就不再说了。对，没法说。这就是一种传承嘛。对，特别好。我们两个的相声后来都不让他们说，你知道吧？是，我们吃谁去？那是因为我们会的少，对不对？净说实话。二位下去休息一下。是。又把我们两个人换上来。还是我们俩。这是我们第2次出台。这个舞台对我们来说呢，有很多的。瞧出您不挣钱来了。真努力是吧？什么叫出台？第2次出现在舞台，很多朋友可能不太清楚，说你们两个演员在台上属于什么关系呢？属于什么关系啊？第一是搭档，哎，对，首先得是好朋友，一场买卖。我们两个就是好朋友，是，经常在一起，是，除了睡觉不在一起，是，其他经常在一起，对。偶尔我也去看他，他也来看我，就是串门啊，是不是？他对我特别好，对，好比是亲哥哥一样。有这么一说，对不对？他跟我好有一比，怎么比呢？不是厕所里跳高，不是那个啊，离不开厕所了。好有一比，我就好比是武松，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亲兄弟一样。我们二人亲如兄弟，对不对？只是嫂嫂比较漂亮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没别的意思。您等会儿，就是咱们这个关系是吗？咱俩是亲，好比是亲兄弟。亲兄弟。完了就是你跟你嫂子漂亮是吧？这个就我觉得是可能不太合适。是吗？就我觉得咱们3个人关系就是应该是这个样子的。就是我跟我媳妇儿呢，就是属于这种爱情的关系。咱们是友情啊。对，不，你是属于结晶。骂街愣来啊！我这心里开心一点啊。这大姐睡着了啊，稍微醒一下啊。净听我们相声睡觉了。不是，因为咱俩离得最近。你在这睡觉不合适，因为我老能看见你。你要睡，往后挪一挪，好吧？对，往楼上挪一挪啊。就显得我们的相声特别不好听一样啊。相声最关键，你不要打呼噜，好吗？谢谢啊，谢谢配合啊。亲如兄弟。对，还好好说。经常去看我。串门。买个冰箱，买个彩电，上我们家就看我去了，对不对？礼尚往来，我也去看人家呀。您等会儿，我上你们家串门瞧你去买冰箱彩电呢？你不是还是我生的吗？等于是吗？不是，就是哪有买这个的？买点心。点心。水果。对，奶呀什么的瞧你。是不是？瞧我去，礼尚往来。你也瞧我来。我也应该瞧人家去。是。对不对？买个冰棍瞧他去了。买个冰。您买个冰棍缩着就瞧我去了。那不买根棍儿瞧我去了吗？热嘛，热，你买一箱冰棍儿瞧我去。我也得买点好东西瞧你去。对，是不是？对。前些日子我上北京的西单去旅游，正好路过他们家。您住哪儿了？进西单就算旅游了，那叫逛街呀。西单去逛街。路过他们家。我们家住那边。抬头一看，嚯，这是孙宅。这是。这个孙宅，我跟你说啊。
这个孙子我抽你我！没了了，你当我听不出来呢？大舌头骂街，孙子骂不清楚叫孙宅。那应该怎么说？老孙家就完了吗？老孙家。哎，这我得进去瞧瞧啊！瞧瞧，啪啪啪一打门，就打里边出了一人，多新鲜呢！他的小媳妇儿。我的小媳，哟，有点啊！我还打算回去过日子呢，知道吗？什么叫小媳妇儿？那犯法，你知道吗？还有大的是怎么着啊？不是，其实孙老师的婚姻呐，特别的坎坷。这个形容词儿就是听着就那么别扭啊！特别坎坷。什么叫坎坷呀？其实他4岁就结婚了。我也是早熟，可能是啊。童养媳，谁养谁呀？童养媳就当养我那是啊。他4岁，他媳妇儿也不大啊，也不大，47还是48。我这娶一奶奶，我这没有共同语言，多新鲜呢！他不跟人睡觉，废话，没有共同语言。后来就一纸休书给他休了。干嘛还休了？费那事呢？你等我长到20，他也差不多了。你这丧偶总比离异强啊！你说。你这个人呐，真是会算账，心脏是吧？那不是一般的脏。后来20多岁的时候又结婚了。那是正经。那个媳妇儿好看，是吗？也很贤惠。好，被他二舅领走了。怎么被我二舅领走了呢？就是你现在的3舅妈。就是我3舅是吧？我们家媳妇儿公有制的是吧？现在这个媳妇儿好啊！那不要3舅妈了啊！下岗的香港小姐。对，那能好了吗？那个当然好看了。那都下岗了。为什么下岗啊？没有后台，我没后窗，没有人撑腰。哎呀，所以名次不是特别高，不好混。但是好看，好看，又狗狗又丢丢。这是满语吗？这是英语。我没听说过。又狗狗又丢丢，又好看呐，俄了金德的模样。好词儿，是不是？这词儿我爷爷都不一定知道了。好看之极。是。打里边出来了。好，边走边唱，还唱呢。淅沥沥沥把门开开，哗啦啦啦又把门开门啊来，原来是岳秀才。不是，你不是岳云鹏吗？怎么岳秀才了？岳秀才，就是还有功名这意思呢。哈哈，哎呦，嫂嫂，你等会儿，你们老武松那劲儿我听着。嫂子，您好啊。嫂子说话是，讨厌哟，缺德，嘿，臭嘎嘣。哎呀，老不来了。呦，你等会儿，跟我都没这样过，我告诉你。你说嫂子跟我这么说话，我能跟她这么说话吗？你嫂子跟你斗，你不能跟她斗。老嫂子比母，小叔子是儿啊。对，你尊敬她。咱得规规矩矩、一本正经的呀。是。嫂子，我最近忙了。哎呀，嫂子，行了，你可以。这干嘛？这哈喇子都快流下来了，这是正经吗？这个就突然间这儿有点泥，就是。对，你拖着搓搓，你这像话吗？这都真行。好好说话，好好说。我说嫂子，别这样啊！别闹。什么？孙越在家吗？我在家吗？谁？是谁？你等会儿吧，谁是我们家吗？是。我媳妇都不知道我是谁。孙越，大胖子孙越。孙越。非得这么解释啊？喂王八了啊！喂王，我一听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叫喂王八了？我听错了上老魏家忙活去了。上老魏家忙活去了。对。喂王八，这字儿都不对呀！我纳闷，你怎么听差了呢？听错了。我一听孙越没在家，是，那我得进去瞧瞧啊。瞧瞧，是不是？您这话说的，怎么这么别扭啊？怎么了？我不在家，你进去瞧什么呀？你瞧您的老母亲呢？
哦，瞧我妈。家里是不是有老母亲？啊，是啊，那是啊。您说清60岁了，您说清楚了，是不是？对，老没见了，快70了都。我得进去瞧瞧啊。嗯，我说那谁，老太太在家吗？老太太呢？上房了。我妈是猫啊。老太太上房了一跺脚，啊，不用跺脚，上房了讲话吗？在上房屋待着呢。就正堂屋。哎，哎我说那我得去瞧瞧。瞧瞧老太太一进正堂屋，啊老太太背对着我，啊，面冲里，但是腰不弯背不驼，精神。在那儿看书呢，哦，手里拿着一本《金瓶梅》。这我们家谱，嗯。这70多岁老太太，这个图好看，还是画儿啊！好的嘞，真行。我打开这个尴尬的局面呢。是啊，我说老太太，你好啊。嗯，哟，哎呦，什么意思？讨厌，哎，缺德，臭嘎嘣儿的你，我们家门风这是。老不来了。行，妈别闹了。我说老太太，嗨，是这么回事儿。我呀最近比较忙啊，这不是那个最近当明星了吗？然后很多事儿啊。这有自己说的吗？没人说，可不是。那是，你也是够憋屈的。那个说美了是怎么了？最近比较忙啊。是。那个您挺好的，挺好的。你坐这儿，我给你倒杯水。倒水。老太太再一扭头，我发现一个情况。什么情况？老太太后边梳一嘴儿，吓我一跳啊！这发嘴儿吗？这不是嘴儿，上面插着一朵小红花儿。哦，嗨，什么意思？我不太。这您不明白啊？啊，哎，这是我妈的好日子。你妈结婚？你妈嫁人？你说你妈的好日子呀？好日子结婚呢，老太太70多了，啊，那是什么？生日，生日，你母亲的生日。对。那天是你妈的生日。对呀。我不知道啊。是我都不知道，我还老为这忙活了呢。那天是你妈的生日，我天哪！你妈的生日？你妈的生日？没了了。各位，您听见了没有？怎么了？有骂街的嫌疑，看见没有？我告诉你啊，没有嫌疑。纯骂街呢？废话，您说一遍得了，老说它干嘛呀？你母亲的生日，哎，我不知道啊。是，我什么都没拿，就兜里只有一个棍儿，不合适啊。吃完了没舍得扔啊，都。好，我说老太太，嗨，今天是您的生日，我不知道啊。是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不好意思啊。我什么都没拿，下次来我给您带点东西来。好，我再来瞧您，好不好？是，明年吧。明年的今天就是您的周年。对，到没有，我再来。哎，这。您这嘴也太丧了，这嘴，老太太今儿就得死是怎么着啊？什么叫周年呢？哎，妈怎么了你？瞎说什么？你说的，哪我说的？1周年了吗？你那死了才叫1周年呢。那是，还是您的生日。明年的今天还是您的忌日。忌日。生日。我记住这个日子了。明年的今天还是您的生日。你记住了哈。到时候我再来啊。哎，来吧。多买东西瞧您来。那明天我也在家。宝贝儿。宝贝儿啊，还宝贝儿了还？别忙活了，咱娘俩坐这聊天，聊聊吧。我们娘俩正聊着呢，就听外边脚步声响。我回来了。你还没回来？我一瞧啊，还没回来。是您的3个姐姐来了。哦，那仨姐，哦，仨姑奶奶回来了。对了，3个姐姐啊，凑到一起不容易。怎么呢？你看她是北京人啊，大姐嫁到了延庆郊区，2姐嫁到了密云，嚯，3姐嫁到了平谷。哎呦。这农村包围城市了，我们家这是。凑到一起不容易吗？那是不容易，而且各自都拿着东西呢。拿着什么寿礼？大姐牵了2只羊，2姐拿了2只鹅，嚯，3姐提了2只鸭，多好！赶紧出门迎接呀！迎接吧。我说大姐、2姐、3姐，你们好啊！是。姐姐们说话了。姐说什么呀？讨厌，缺德，臭。好。这是我们家家训，这是啊。你们家家训，他们怎么都知道？废话，你说好几遍了，你老不来了。哎，行，谁老不来了？姐姐们不能这么说话啊！是，谁老不来了？我老来，老瞧不上你们。我怎么不知道你老来？怎么意思？来，进来。
3个姐姐进去了，是陪老母亲聊天，唠嗑呗。正聊着呢，汽车声响，来车了。停在你们家门口了。哦，听见了。赶紧出门迎接。瞧瞧谁？我一出门一瞧，嚯，这辆大车，大车啊13开门的凯迪拉克、奔驰、宝马， ，13开门的凯迪拉克、奔驰船车呀。就是传的，好，吓我一跳，小轻轨这是。吓我一跳。由打上面下来一个姑娘，女孩儿。貌美如花，倾国倾城，哎呀，穿了一个红色的旗袍，哦，一身红。穿金戴银，特别的漂亮。钱。我说嗨，您是哪宅的小姐呀？哪宅的？讨厌，缺德！我一瞧，这是你们家人呢。多新鲜呐！我说词儿都一样。不认识你啊？嗯还不认识我？嗯，我是老妹妹呀。我妹妹。啊，老妹妹，老妹妹我说真漂亮啊！是女大18变，越长越好看啊！是是是。还真的，我也觉得我好看了。嗯你看这个天儿特别热，咱俩在这聊。哎，等会儿等会儿。好久。妹，小月呀，妹，哥哥，我跟你说，你说什么说你？这穿着旗袍开气到这儿，这天热拿旗袍扇呀？这不越扇越热吗？这不？没有，搁下啊。我也说了，对，哎，嗯，嘛呢就别瞧了，就还瞧两眼，还好好的。好好。怎么最近特别忙啊？对，我说挺忙的。嗯，屋里聊，屋里聊。屋里头，屋里头，等会儿我啊，嗯，带着寿礼呢。也带着呢。打开3个后备箱，我一瞧啊，对，3个后备箱，切花刀呢，我这。 2只野鸡。哦，山珍。哎，嗯我搀着野鸡，拿你妹妹，我就进去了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进屋一瞧，这不太对，这不太对，这个，您这有点乱，我给您捋捋啊。啊，您应该是就是，我妹妹头着走，你跟野鸡在后边跟着。反正是进屋了。您说清楚了啊。进屋了。嗯，姐儿4个到齐了，大姐说话了。大姐说什么呀？今天都到齐了啊。嗯，这样吧，哪样我出个主意，什么？今天是老母亲的生日，是而且咱们各自手里都拿着东西呢，寿礼。一人啊说这么几句吉祥话，嘿，祝老太太生日快乐。老理儿。以什么为题呢？嗯，各自手里拿的东西为题多好。啊。这就开始，我是大姐，我先说。吉祥话。今天上寿2只羊，羊，炕上坐着有寿的娘。你看看，一会儿吃了长寿面，愿我娘富贵绵长，富贵绵长。多好的词儿。你妈很开心，是嘿嘿嘿嘿嘿嘿。我妈这兔爷呀，我妈是捣药呢，是怎么着呢？该2姐了。嗯，今天上寿2只鸭，哦，带着鸭。炕上坐着有寿的妈。妈，一会儿吃了长寿面，愿我妈富贵荣华，富贵荣华。多好的词儿。你妈很开心，耶。回去捣蒜呢。 3姐，今天上寿2只鹅，鹅炕上坐着有寿的婆。婆一会儿吃了长寿面，愿我娘富贵3多，富贵3多。多好。你妈很开心，哎呀，许3多，许3多，许3多。吃焖面是怎么着？该老妹妹了，嗯，听我的。瞧我妹妹这劲儿可好。嗯，今天上寿2只鸡，鸡，炕上坐着是野鸡，去！什么叫做的是野鸡呀？炕上坐着有寿的。有寿的。一会儿吃了长寿面，愿我娘寿比天齐，寿比天齐。是。你妈让去。哎呀，那么爱吃蒜。这姐儿几个啊，嗯，在一起聊天儿是，你看，他们摆成一排，嗯，我在这里头啊，格格不入。你就不是我们家人，你走吧。我上哪儿去？走吧你。什么？我是你们家客人，就这么逐客呀？我还客气了呢。我得去做饭呢。你等会儿吧，谁们家客人去做饭呢？怎么了？长寿面呢？哦，我没拿东西，我上厨房忙活。哦，帮厨。行不行？啊，那，对不对？小心。但是你们家那厨房啊，嗯，我一人去不合适。怎么一人去不合适？我叫上嫂子，我们俩人去忙活，是不是？你干嘛叫上我媳妇儿干什么？你媳妇在那儿也觉得尴尬的很。没觉得呀。嗨，你甭管了。我这就甭管了，豁出去了，我们家是。哎，什么？干嘛呢？阿莲，阿莲，金莲，
我媳妇叫金莲呐。怎么了？这金莲，谁媳妇叫？谁说叫金莲了？你不是说？我说他姓潘了吗？姓不姓潘？你不是说得金莲？银联。怎么银联？银联谁都能刷卡的那种。你等会儿。阿莲吧，就别叫嫂子，嫂子啊，嫂子，咱别跟做贼的似行吗？你怕那老五卫听见是怎么着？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什么就可以了吗？说着话，我们直奔卧室。你等会儿，过来，我要飞起来。还飞起来？你上卧室？你做饭上卧室干嘛去？你急什么？废话，急什么？我说你们家你不急？是这样，哪样？你们家那厨房啊，盖的缺德。你们家厨房才缺德呢，得穿过卧室才能到厨房。这是个什么历史框架？这是？不是，你看你那个房子呀，是一长溜。我们家一长溜，男厕、女厕、客厅、母卧。母卧室，母亲的卧室。哎呵，老人房啊。母卧。你们两口子的卧室，然后厨房。房是一溜的。对。门呢就一边有门啊。您说这是猪圈呀？你怎么意思？我说什么了？我怎么意思？有你这么说的吗？我们在卧室直奔厨房，直奔厨房。对，到了厨房，门一插，拿一大缸一顶，窗帘一拉，我们这就开始。我跟你说，要飞呀你要！不是你让我转圈干什么？废话，我让你出去的，我还让你。不是你上厨房，你关门拿缸给顶上，拉窗帘干嘛？你这什么意思？这个？你看，心又开始脏了啊！我还没敢脏呢，我告诉你。我问你，你问什么？你们家没有抽油烟机对不对？没有吧？一会儿一炒菜一炝锅，那个烟飘飘荡荡、晃晃悠悠来到你母亲那屋，把你母亲呛着怎么办？哦，因为没有抽油烟机，你怕那个油烟子把我妈呛着是吗？对呀。你把门关这么死，你们俩就不怕了吗？我们不怕。你们怎么不怕？我们可以人工呼吸。走。给我打开把门啊！把门打开。非要打开吗？打开。行。大缸挪开，门打开，窗帘拉开。拉开。哎，这就干嘛呀？你打开门还脱，不要脸吗？这不，你脱什么衣裳啊？穿围裙呢，你得。穿围裙干嘛要脱衣裳？你们家都是脱光了套一围裙啊？你们家不是吗？我这勾起我串门的欲望了。这你们家我可能最近也是没去，你说，就我们家反正不是，就是围裙就是直接套到外边就行啊。要不衣服有味儿啊，炒菜。没事儿，那味儿阴在身上更不好，知道吗？套一围裙，把围裙套衣服外头。我都没听说过，我都是。您呀，我多得去您家，我教教你啊，我知道你们家，行吧？就套外头，行吧？套外头。哎，开始忙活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刘老师，这是忙活什么？和面呢？你不得和面吗？和面就这么和吗？我觉得和面应该是面倒到盆里，完倒上水，慢慢拿手这么摁的，应该。啊，行。那么俩手你，是吧？还送你9朵玫瑰花呢，我还以为。哎，行，哎，您就别比划了，就和面就完了。您这我别扭看着啊。和面。我跟你媳妇儿啊，我们正忙活着呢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就怕这词儿啊说不清楚杀人。我告诉你。忙活什么？您说全了，钝刀子杀人更难受，知道吗？你得做呀，你得。
这还不如那忙活呢。我跟你说，完了，孙老师，不是，我这段我说不完了，怎么意思？老拦着我干什么？这早知这样，大伙儿的情绪你看看啊！我知道，你谁顾及过我的情绪？早知这段这样，我不说这个了。我就说，谁说相声不是？您做什么？您说全了，您知道？做饭呢？哎，对，就这么说啊。做饭呢？做饭，对，做饭是不是？对，不光是做面，对不对？旁边还有些生米，做成熟饭呢。您这儿都做长寿面，您蒸锅米饭，这干嘛吃啊？面条烩米饭是怎么着啊？蚂蚁上树来了。您这话说的老话里有话，这玩意儿我没法说了。这段相声，废话，我紧拦着慢拦着，怎么还有什么熟饭呢？还有，那就做面吧。就做长寿面。哎，做长寿面。我们正忙活着呢，忙活做饭呢。就听外边打起来了。我回来了吧？我终于回来了吧？你老想着回来干什么？我跟你说，这段相声里根本就没有你。我们家呀，就是杨家将，全是寡妇，你知道吗？一个男丁没有，你在家里头。哎，有男丁，还有男丁。谁打起来了呢？谁呀？你母亲跟你儿子。哦，我有儿子啊。哦，俩人打起来了。我母亲跟我儿子打什么架？他那儿子呀，4、5岁不懂事儿，小孩嘛。哎呀，几个姑姑来了，开心。这孩子不懂事儿，跳舞。这孩子乐意疯。跳舞没关系啊，站在桌子上跳舞。小孩儿也没关系。对，抱着暖瓶跳舞。得烫着他，你得。抱着暖瓶没关系，里边没水。那没事。但是暖瓶碎了。碎了吧？里边有个值钱的东西也碎了。平胆。那不值钱。什么？你母亲的烟袋锅子藏在那里边了。就我妈那小烟袋啊，怎么藏那里了？也脆了。哎呦，乌木的杆儿，翡翠的嘴儿，翡翠值钱，值钱啊！值钱，有纪念意义。什么纪念意义？那是你母亲的嫁妆啊！你等会儿，我妈拿烟袋锅子就嫁回来了。当时还有很多东西，但这个东西它有纪念意义啊。这就是我姥爷给我母亲，是不是？算一算4、5年了，这个东西。你妈才嫁过来的，4、5年像话吗？40、50年了。对，是不是？这东西碎了，能不生气吗？孩子追着你儿子打呀！孩子不懂事，你儿子跑得快啊！小孩跑得快，逮不上啊！逮不上。几个姑姑一块儿把这小孩挤到墙角，把这小孩弄住了，扛着这小孩，妈给您弄他来。我们家这是盘丝洞啊，这是。这几个姑更不懂事儿，这个。你母亲生气，哎呀，一孩子你较什么劲？孙子！哎，我告诉你，别骂街啊！你骂什么街呀？什么叫孙子？干嘛？这北京骂街怎么骂知道吗？谁骂街了？不是你孙，他喊的叫奶奶，他是不是应该喊的叫孙子呀？没错。哦，你奶奶喊你孙子，你抽他呀？我怎么这么混蛋呢？你回到家了，你奶哎呦孙子，你爸你抽的啥呢？骂什么街呀？这就是说相声脏心，怕人占便宜，就这个没有，就这辈儿是吧？孙子，那辈儿行啊。今天我抽，下不去手，没有打隔辈人的，我抽，没有打的，打哟，好的嘞，踢出去了，他母亲紧走2步，大，我妈身体可以啊，连踹了18脚，好，18连击这是啊，18连击是，这孩子7窍流血，呵。好的了，往外喷血，好，孩子小喷泉了。再看4个姑姑旁边，呵，这渣子洞啊，这是。哎呀！1分钟之后，孩子哇哭出来了，那说明是活着呢。活着呢。孩子一哭，他媳妇着急了，听见了？哟，怎么着？啊，孩子哭了，赶紧穿，穿。等会儿，别转了，你给我过来。什么叫赶紧穿呢？你听错了，什么？我说赶紧换啊！不用换，穿着出去。不是把围裙摘了？不用摘，穿着围裙让人笑话。不穿着围裙让人怀疑。穿着出去啊！行，就出去了。不到10秒钟又回来了。怎么回来了？忘穿鞋了。忘穿。你等会儿做饭，你光什么脚啊？哎呀，你不在家，你甭管了。然后呢？有家不能回呀。出去一瞧，哎呀，这孩子奄奄一息，是躺在血泊里了。
再看他母亲，嗯，老太太年轻时候也是混街的，我跟你说，你瞧这劲儿，哎呀，你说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埋怨孩子，是孩子都快死了，没法埋怨埋怨老太太啊，你干不过他呀，那么大岁数，怎么办？他媳妇儿张嘴唱上了。我媳妇还唱呢，伤心了，你看。忽听外面乱嚷嚷，不由得奴家心里慌。来到外面用目望，婆婆你不该把她伤。埋怨老太太，老太太一听呀，怎么着？我妈吃炸弹了，是怎么了？你什么意思？你呵，瞧我妈疯了，埋怨我？埋怨老太太，老娘今天我弄死你！要疯这是，老太太张嘴也唱上了，是吗？张氏女呀，怒气发，开言骂声小冤家，骂他打坏我的烟袋，还得把我埋怨呐！啊活该你这辈子呀，怎么呢？嫁一个王八！去你的吧！